就是我们发货之后，就是在他途中，他就会，对方就会联系他说他的包裹有损失，或者因为什么疫情发不过去要销毁，然后联系他要进行双倍赔偿。然后这个赔偿的内容的话，就是他会给他发一个软件，叫他在里面去操作。怎然么后样很多，操作？具体的话，很多消费者就是跟我们核实了嘛，然后我们就会及时的制止。罗先生一方面提醒消费者不要下载软件进行所谓的理赔操作，另一方面跟快递公司进行核实，得知并不存在包裹损失或者需要销毁的情况，因此怀疑消费者接到了诈骗电话。几乎同一时间，另一家电商公司也接到消费者类似的反馈。在让消费者不要相信的同时，公司内部进行了自查。跟他们工程师沟通之后，他说，可能50%的概率是通过打印机泄密的，然后我们就换了台打印机，就换了台电脑，然后后面陆陆续续就没有这么多情况反映了。民警到两家电商公司的仓库进行勘验检查，调取了监控。发现5月12号左右，有一个可疑的男子，拿了个 U 盘在那个这个电商仓库的打印电子面单电脑上，那个在操作，就这个 U 盘插入这个电脑上，然后再操作某一样的软件。民警把电脑带回来进一步检查，发现打印面单的电脑上安装了一款打印机监视木马的可疑软件。相当于他们电商仓库打印出什么内容，这个软件就会实时把这些内容上传到指定的一个服务器上面。那么这就导致了这些电商仓库发货的那个客户这一方的信息，包括他的收货地址也好，电话号码，还有那个他的那个收货昵称都会被泄露。民警经过分析研判后发现，视频中的男子王某今年28岁，短时间内出入了杭州、金华等地的电商园区，后来去了义乌。民警在义乌一家小旅馆里抓获了男子王某，查获作案用的手机9台、带木马的 U 盘3个。在这边的话，他实际上是这个，上家的话都是在境外通过境外的聊天软件跟他遥控指挥他，包括要叫他去下载这些木马软件也好，包括如果说这今天如果说有电商仓库的数据通过他被泄露出来，然后上家是通过电子货币的数字货币的形式给他发的那个相当于每天的佣金一样。然后上家的话，目前是查询到的线索是在境外，他把这个木马安装到了多少个仓库？安装了大概是，杭州地区10家，义乌地区4、5家，大概是快20家仓库，电商仓库，光一家仓库就有65000条，那么一共涉及到的就是电商仓库这些企业的话，一共10多家企业嘛，大概几十万条数据是肯定有的。造成损失的话，这个东西我们还在查证。陈警官介绍，嫌疑人王某之前在上网时被一个诈骗团伙招募，接受培训后以应聘为由混入电商公司仓库，趁机安装木马软件，窃取面单数据。因为我们打单发货人还是比较多的，所以他在那边的话，我们没有及时注意到，他只来了一天，然后第二天就不来了。因为我公司是刚换了地方之后，就需要好多那个发货员，那我是应聘的时候，应聘他试用第一天来试用，然后他只做了一个上午，他下午就走了，就说不舒服干嘛的，不合适。罗先生和肖先生表示，接下来对于公司打印面单的电脑会派专人进行管理。陈警官说，王某通过安装木马软件帮助境外上线窃取信息，获利75000块钱。目前警方已经对其采取刑事强制措施，案件还在进一步侦办中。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